今天是个特殊的日子，11就要毕业了，他的第一任主人也来了。你是第一个养它的哈？啊，你从好久开始养的哦？ 1个月不到。哦，那么小的昨就会养了呀？啊，你小时候养它的话，它是开始有啥子问题嘛？没得问题的。也不服食。不是，有个小时候管得很严，然后他1个月的时候吃饭，我都要把他盆盆给他拖了子。啊，然后你养了好多个月，你就没养它了？ 2个多月吧，还是3个月。养了2、3个月，你没养它了，你就给它换主人了？不是，我当时没有在那边，然后他回来了。他就是从我学校到那边，我当时在学校外面租的房子。啊。这个是外地狗，不是本地狗。哦。当时是我们那房东他们家里面生了，然后给了我要不就给我一只。哦。不是，应该是第2个那个人给他打了，他让他服食，然后都是第3个人是主人是我朋友嘛，在我朋友养的时候，他都有点那种轻微服食啊，就是说我拉回去给他养那个，把他屋头凹完的那个人，他第3个主人。第3个？对，第3个人都有点服食了。第3个那天才只有3个半个月。那人主要还是3、4个月、4、5个月那个时候。因为他婆婆养了3个月，来我们家才是5、6个月的。哦。小时候就比较粗心嘛。今天又出来，今天想回来，结果今天的话，其他人的话他今天。哦。他就只听我的话就回来了，当时我还没回来。3个月那还小。他回来，然后其他人他都不听了。啊。好狗。没得人管。你就送给你朋友了？啊？你就送给你朋友了？没有送给我朋友，我在我家里面，没有人管得了他了。然后当时但是我还没有回来。你不要摸它，你摸它肯定它都一直在你左边，晓得吧？你再喊它进去。今天。对，你看嘛，这就是你操作的问题，晓得吧？你操作的好，喊它进去。对。你们学习训过的要求，你们敢严肃一点。对，不然后边要有。不是，刚讲知识的时候，哈，都在那儿笑。你接手的时候还晓不得他有那个问题是吧？你们第一天来这儿好，第一天来给他炒了点饭，炒了点蛋炒饭。给他炒的比较清淡嘛，给他还当时在聊的时候还是拿他的盆来的，他都摸他第2天突然间就是手都还没收回来，就是刚把盆放的手都还没收回来，他在屋里叫好吓人了那种。没听。结果呢？那就好。第2天跟他说这个狗护食，他不相信。好，看一下。我最关的时候，我说他今年回去的时候。今天那个房间，我说我尿直接是跑到我枕头高头，专门跑我枕头高头去我。走。来，好。呀，高兴了。好，拜拜。
拜拜。